哎，现在跟方哥在医院里面还在等排号呢，好多人，好多人。还没轮上，现在才33，我们排到了37呢。方哥37号，还要等一会儿。急诊儿科37号方号诊到2号诊室就诊，请急诊儿科37号方号诊到2号诊室就诊。晚上咳晚上有一点对吧？啊，晚上有一点对吧？晚上咳的挺多的，白天几乎听不见。有痰吗？有痰。挺多的，不停的。反正就咳一阵，然后就好一阵嘛，连续性的咳的那种。有发烧吗？不发烧，也没有鼻涕。看一下，往后一点吧。深呼吸，慢点，慢点，再深呼吸，慢慢的，对，慢慢再往去，再来一次，再一次，现在背后，干嘛？你想笑？你觉得搞笑是吧？来，再来。现在要去拍个片，怕会不会是那个肺炎？有单我在负责单了。不用。里面4号门口的。好的。再去。对。不用给你的，那你自己在里面拍好了啊，躺上去呗。不用动，你还以为叫你来睡觉的是吧？下去一点点，往下来，往下到门口等，到门口等，人往下来，往下走，往下来，再下来，再下去。这么快好啦？那过来，走了呀。走1秒钟的事。他拍片很快的呗。哎，本来就以为是个小小的咳嗽，没想到整这么复杂。现在过来吃个面，肚子都饿了。啊，肺炎是配点药吗？配药吃啊，还做什么手术？我们现在过来吃面了，在这里等着。好吃吗？嗯。慢一点吃呗。真的一直没来哎。好家。我的是这个炒粉干，肚子都很饿了，2个人。多少钱？看一下 ，OK 的，咱拿过去给医生看一下。啊，去厕所了。去厕所了。我刚才厕所遇见他。我的天哪！等一下啊。隔壁的下班了是吧？哦，他加班了，他晚上还得上班，已经很拼了。他刚才说，他说等一下他可能不在了。他自己也生病发烧了，干倒了。这次好像咳嗽的人特别多。发烧的人也多啊。我们不发烧，都干生病了。我们就咳，就莫名的咳在这里。片子还可以。还好的吧？不是肺炎就好了，但是他药一直吃在这里的呗，这么久了还不会好。啥药啊？几斤重了？100斤有了吧？100，那不是100吗？
白天基本上听不到到。嗯，就主要是个晚上，所以拖了好久。主要就是白天听不到，就好像感觉没有咳嗽一样。糖浆，上面来吞也有啊，对。吞的也有。付钱吞的。配了一大片，付钱去。1号流程1到3号诊室就诊。拿药。好，配药了，回家。